Elva 是妈妈，昨天晚上又熬夜了。看你最近有没有什么时间照顾自己？我放了几颗柠檬在你冰箱，有空记得泡柠檬水来喝。喂 ，Elva 是妈妈。早上出门跑步的时候，记得带钥匙哦。喂 ，Elva 是妈妈，排练都顺利吗？接下来一段时间是不是又要四处跑啦？千万不要太拼，忘了身体。昨天和你打电话，听你嗓子好像不太舒服，我晚上给你带一些润嗓子的药过去。喂。是妈妈。对不起，您没有新的留言。我曾经过站在那个窗户旁边，我刚失去他的那一天，我回到家晚上的时候，我根本就是觉得自己就可以这样跳下去，就是怎么可能会这样？有一段过程是很被绑住的，我都说自己有时候被绑的，就是都不知道自己是谁这样子。可是过程其实这过了那个过程，经历了。人生的高高低低，到了一个点，开始就是突然之间就豁然开朗，失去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事情，让我重新的瓦解，而且是彻底的瓦解，可是是很扎实的，一块一块的从根基重新盖起来，就是我自己。有一次告诉妈妈，就是我会靠我自己的能力。努力去给自己所有我想要的东西。做自己喜欢的事，唱自己喜欢的歌，跳自己喜欢跳的舞。可是同时我还是可以好好的去爱自己，过自己的人生。应该是讲我希望可以做一个更好的他。然后做到他其实想我做到的事，但同时我会帮他去过好他一直没有过好的生活。很谢谢我弟弟，就是因为他把我妈妈的电话号码就是没有停掉，还是留着，所以我们可以去听他的那个语音信箱的声音，就不会忘记那个他的那个声音。这样如果选一首歌送给自己的话，我会选择《记得要微笑》。第一次就是看到这个词就喜欢上这个词，因为我觉得每个人都会忘记要微笑，常常都会忘记，所以当听到这个就是要微笑的时候，副歌这一句，我自己在唱的时候，我都觉得对，告诉自己记得要微笑。也希望就是这首歌曲，就是他在很多人心里面如果不舒服的时候，听到的时候会有个暖流可以碰到的他的心里面，然后让他好像突然心可以稍微松一下，呼吸一下，慢慢的可以让自己开始微笑。40,000公里的勇气，穿越。
只是一张口相逢几率，失去通讯前记得要微笑，要微笑去燃烧这心跳，去拥抱这奥妙，失去通讯前记得要微笑，要微笑不绕道，这通道有打开的一秒，我会收到你给的讯号，幸福的讯号。两人就算会走散，缘分替换会很慢，有时真的伤感，但你的爱不归还，要微笑，要微笑，失去通讯前记得要微笑，要微笑去燃烧这心跳，去拥抱这奥妙，失去通讯前记得要什么时候记得要微笑。